而总距离近700公里的盲人环台为公益而跑马拉松活动，其中有一对盲人跑者徐维雅以及丈夫洪文言是路跑界的知名神仙眷侣。徐维雅首度参与，也是四名视障跑者当中唯一的女性。她表示，跑了13天，感受到社会的关怀还有鼓励。虽然跑得很慢，但是逆风飞翔，也鼓励更多的朋友们支持家福的年菜计划。盲人环台公益路跑为爱慕年菜去年底启动，数十位视障跑者陪跑者跑遍全台，为13个社福机构募集万份年菜。今年第五年送爱到花莲家福，其中一对路跑界知名的神仙眷侣盲人跑者徐维雅及丈夫洪文言分享跑了13天的心得，期盼用行动为弱势团体发声。因为我本身有参加那个盲人视障路跑协会，好，这就是我们的盲人环台。盲人环台是一开始第一个盲人的环台，后来需要更多盲人一起来响应，让会聚焦。其实因为我是基督徒，我有个感动，我想要都为每个县市每个机构，然后还这来祷告，这真的是最初的初衷。然后也看到他们啊，这个协会一直在连接一些机构，在为爱慕年菜，我觉得很有意义。那如果我可以在当中参与，一边跑步一边祷告。祷告一边做公益，让我觉得我有那个感动，然后来响应这样的活动，我也很开心。让我跟，虽然我跑得很慢，但是在当中最先得到温暖的是我自己，都被鼓励了、然后也可以鼓励他们。那个淋雨也是比在家里哭泣好啊，对不对？好，然后又可以逆风。第一天新年第一天是逆风，心里想。真的、啊、你真的是好美哦，给我感受到逆风飞翔，可是有你我可以继续前进。来自宜兰的徐维雅是这次四名视障跑者中唯一的女性，曾经在国小执教10年，获得师铎奖。35岁时因家族性遗传色素性视网膜炎病变，视力急剧退化。8年前在热爱路跑的丈夫洪文言鼓励和陪伴下走出低潮，透过一边路跑一边祷告，也投入公益，感受这一路上的温暖，也期盼让弱势团体被关注和帮助，鼓励更多朋友支持家福的年菜计划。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